骗的啦，伊是要骗你留落来的啦。哎呦，你哪会遮尔啊讲啊？搁相信伊哦？春秀，你讲你歹去，啊，看你面是安那咧？我应该讲好啊呢。歹势，我都两边拢照顾甲够。哟，要顾你嘛要顾伊啊！你家己先顾好啊！我袂当这么自私，放个一个人踮咧食。啊，你的大家哦，伊今仔日变安尼哦，都是因为哦，伊成囝不孝啦，伊家己做得来的啦。啊，而且哦，伊搁对你遮尔啊歹哦，你创啥要管伊的啦？我已经决定啊。哎呦，嫂啊，你大家想好清楚呢。我袂爱去的啦。春秀，你是毋是嫌我？再摕恁大家做理由啊？毋是安尼，毋是安尼，是安怎呢？敢讲我真心无法度甲你打动？敢讲自头到尾你拢在甲我安慰？无毋对，我安尼讲，只不过是咧安慰你。会啊，会。啊，会，会啊！佩君，希望你会当谅解我，咱拢是查某人，相信你会当了解我的苦衷，你嘛要宝贝恁阿兄，勇敢站起来。做一件咯，你又咁样无啊？哎呦，嫂啊，你安尼哦，真是无人民主啦！无怪哦，无怪伊会走出去啦。若我做是我，我当场好拼啦，我。知影无啦？啊，你安尼哦，是我哩啊伤着好的自尊心啦。啊，自从哦陪君死啊了后哦，啊伊哦变做安怎，你嘛是知啊。啊，即摆有这个机会哦，迄是地公背后，我疼惜你较好的呢。伊换你啊，毋茫讲哦，伊会使甲你斗阵去打拼啦，啊斗阵哦过新的日子啦。啊，你即摆讲不爱去就不爱去哦，啊就惊一支刀啦，啊插在好的心肝头内底啦，这是我俩透过你敢知啦？啊！我嘛感觉对伊真袂当过，不过请你原谅我。你袂好心，你大家哦，你嘛袂使讲袂管好的死我。一个查甫人哦，伫上落魄的时阵哦，就是要有一个人哦，互伊一个愿望啊，一个鼓励啦。你安尼做，就逼伊去死嘛！阿三，希望你会当甲好先生讲，叫伊保重，叫伊唔当心急，叫伊勇敢徛起来。佩君，自从你过身以后，我就一直拢真失志，我嘛真怨叹，为什么咱的命运会遐尼啊歹？最近有一个遮尔啊好的机会，互我找到奋斗的目标，我才想讲，要开始好好啊振作，好好啊打拼。是都想想啊，既然无愿意跟我去，我想，伊一定是看我袂起，气嫌我。慧君，
哥哥变到安尼，你连笑哥哥无路用对无？啊，毋过，哥哥甲你讲，世间就是安尼，真现实。妈，啊你身体无好，你若不爱加休困一下啦。佮白鱼迄恁某无，甲我讲草山遐吼，路边有香庙吼，讲食灵啥。我想讲来遐拜拜，甲抽一只签问看，看啊一人做你外口有平安无？啊顺便甲问看讲，我知你倒位遐无啦？妈，无我陪你来去啦。唔免啦，你踮遮甲我等电话，万一哦警察局遐有消息通我听，我紧来去吼。妈，咱落爱细入来。知啦。说，啥物啊？爱好心生意。好呀，你放心啦，伊即马困啊，敢若滴咧。查甫人哦，就是安尼啦。啊，有啥物委屈吼，啉一下酒啊，困一下吼，第二天拢袂记你啊。安尼就好啦，安尼就好啦。说啊，是咧兑发票呢啦。是啊。哦。嘿，我帮你兑啦。哦。来来。啊，讲实在啦，我心内对好的吼，实在感觉真歹势啊。哪会安尼啦？啊，毋过哦，我毋是调工要伤伊的心，厝内底吼，我一定爱顾啊。哪会安尼啦？三妈，啊你真是毋相信哦？我真是毋是调工的呢。说，啥物啊？你想我啦？掉奖啊啦！你叫你叫来，你想我啦？说，你看，这发票你起来对无？你看，对啊啦，20万啦！哦，咱蠢啊啦！哎呦，天公地好人哦！哦，这个钱哦，咱就免去扫大路啊啦！真是优秀啊你！啊，你说摕这个钱吼，来做一下生意，啊，好赚到钱了哦，咱加才可以快点跑啦！对，做啥物生意？赶紧想看卖的啦！这哦，20万哦，啊，讲济袂济啦，啊，讲少嘛袂少啦，啊，是要做啥物生意咧啦？卖冰，嘿啊，是啊，你捌听过无？要趁钱哦，第一爱做医生啦，第二哦，卖冰啦。卫兵是袂歹啦，啊，毋过吼，即马天气咧反寒咧，我徛无人食，换别项啦。换别项哦，啊，第一咱都袂做的啊，啊，第二个咱嘛无爱做啊，啊，第三哦，开交警。你要学来一件事哦？无啦，我上册仆屌啊，真正讲。哎呦，第四吼，第四啊，咱会使找一个店面吼，啊，袂好食，对啊，袂歹吼。哎呀，是啊，你有够巧呢，吼。先开幕啦，买一杯我送一杯哦，好慢慢饮啊，慢慢饮啊。这经过内面哦，你都爱见你笑水，啊，见你赞的水果哦，爱卫生好，爱做。梅啊啦、盘啊，拢爱洗好清，洗好清，安尼人对嘛，他才放心，咱的行李再好。哦，我知啦。真是啦，有着讲你拢爱记哦，人足好个。
所以包钱拢甲改外巧了。无问题啦，有啥问题下你问我就好啊。多谢。哦，交你啦，新店开幕啊，无啥物物件送你啊，要烧水果来送恁啦。哎呦，老难咯，多谢哈。阿谦啊，这箱水果是毋是伫我店的腔咧？哎呦，强的哦，无啦，你莫误会啦。今日春社开店，用抢的送都无生意啊，阮家己开钱买啦。你莫误会。生意啦。会使啦，安尼会使啦，多谢啊，老难，这。好啦，来试看嘛，阮头家娘做的果汁哦。哦，这是黄桃子加的呢。哦。哎呦，啉了绝对赞的啦，绝对有调着的啦。真的啊。哎呦，三啊嘛，那我咧家己学了家己啦。你啉看嘛咧吼，有啥物建议吼，安排客气呢，尽量甲我讲啦。对。赞。哦，这柠檬汁哦，是有加香味的吼，我感觉甜个顺啦。哦，赞啊！多谢，慢慢你好。啊，赞就加啉寒对啊。哦，无人加叫两杯啊。哦，对啊，兄弟哦，就是爱啉，才是兄弟啦。头家娘搁两杯来啦哈。三啊，叫你偌济，这摊你要开呢啊？请你是安怎啦？有影无？毋过哦，你爱同阮斗宣传一下啦。这无问题。无问题哦。我以后哦，会叫较侪朋友来甲恁交换，互恁生意哦愈做愈大。好，安尼上好啦。好，安尼我搁来拍折啦吼。别人哦3杯100，你80就好。安尼我搁送你一杯，互你走车的时搁袂喙焦啦。多谢。算了，安尼会使无？应该啦，以后若使互咱开阮讲吼，我拢嘛甲伊拍者。哦，好，多谢。可以啦。妈妈，为什么同学来啊？妈妈你无闲吼，你跟同学坐啊。哦，车坐啊。我甲你讲哦，这间店是阮妈妈开的，你要恁啥？怎么请啊？四龟甲。三杯四龟甲。哦，是，来。哎呦，先生哦，你敢有钱啊？无你要敢啉果汁无？我妈是这个头家娘的。哎呦，头家娘哦，介大咧，安尼你就头家娘囝啦。今仔日哦，我同恁伫同学面前哦，操养一间啊。头家娘，3杯啦，起来啊！哦，2杯吼，80块啦。好，多谢吼。最大这个来呢。歹势啊，小等下来啊，好，歹势哈。三妹啊，我出来一个。哦。两个你讲吼。哦。好先生。既然来啊，是安那无要入去店里坐一下，算讲家大家休息嘛好啊。我是一个啥物拢失败的人，是莫入去内底破坏着恁快乐气氛。大家拢是这么熟的朋友，恁甲安尼讲啦。看到你开店，大家拢欢欢喜喜甲你斗相共，我看到心内嘛感觉真欢喜，马食暗。我连放心去花莲啊。春秀，恭喜你啊！恭喜你找到一个奋斗希望。希望你去花莲，也会当像我同款，找到一个奋斗的目标。我会啦，咱各伫咧无同款的所在，同款咧拍拼。希望咱以后有缘，会通阁见面。胡先生，我咧想要找机会甲你讲实的，我毋是雕工要伤害你的自尊心，我是。免阁讲啊啦，我拢了解。其实你是离不开算假的，即马我是感觉真可惜。无法度啉到你亲手所做的果汁。假
诉以后，你也是回来台北佚佗哦，陪我踮下坐嘛，我一定哦会亲身炸果汁互你啉啦。会啦，我若回来台北，我一定会去。陈秀，歹势，你今仔开幕遐尔啊无用，还阁专工出来送。那呢，我就送你到这，希望以后，假使是你一个人行，嘛共款行到平顺。会啦，我会有信心，我一定会做红看，请你好好保重。再见。爽，伊走，安尼嘛好啦，无伊留喺遮哦，加伤心的啦。哎，无一定哦，因换一个新的环境哦，对伊有好无歹呢。阿三啊，啊？因人嘞？人？哦，拢走啊啦！啊，随人无伊随人个啊，迄技术啊嘛带款人转去啊啦。嘿。嫂啊，免烦恼啦。啊，我相信哦，好个哦，伫遐一定有一个新的开始啦。希望伊会当找到新的人生，甲一个真心对待伊的人。会啦，好个哦，生做遮尔啊飘撇哦，一定有小姐爱伊的啦。管你啦。你遐你妈妈也真无用，你较乖，唔通甲吵哈。我知啦，妈妈真辛苦，我会学会晓家己照顾家己。真乖。管你，若有代志吼，已经找阿妈来斗解决啦，吼，爱你们去吵你妈妈哦。阿妈，我敢会使拜托你一项代志。什么代志？我希望阿妈以后对阮妈妈较好。会啦。管你，你真乖，用替你妈妈想。伊一领子也是甲你同款，真个友好，用替阿妈想。啊，毋过，谁知大人变成安尼？阿妈，你在想阿姐啊？当然嘛是会想啊。天甲海的爸母吼，打一个袂讲去受伊的囝，那么希望讲伊的囝踮在外头会当平平安安无代志。哦，乖，功课做好啊吼。安尼较早困的，吼。好。管你，较早困的哦，吼。春天百花满满树，蝴蝶飞来收花期，青春来
甘如何情意，双人长美甜。妹妹我是真真意，不敢讲出嘴。春天樱花正当时，双人来到阳明山边，樱花。